学大家好，欢迎再次收看今天的节目。今天要介绍债券市场第14讲次，本讲主题是信用风险评量。首先我们欢迎另外一位主讲老师，谢老师。各位同学大家好，在这一讲中呢，我将为各位介绍违约几率与违约损失。债券的信用风险是指债券发行者无法按照合约规定按时支付利息或是还本，而使债券持有人蒙受经济损失。根据历史经验显示，信用风险的重要性比市场风险还高，因为信用风险是在很多情况下很像个系统风险，很难借由多持有几种债券分散风险。信用风险的衡量也比市场风险困难，因为信用风险所产生的损失是由多重因子共同决定，而且其中有些因子还不容易评估，甚至模型预测可能会倒闭的公司最后却没有倒闭，这是因为大家都注意到可以预先做预防，比如2008年的美林证券，反而被大家认为不会倒闭的公司往往因为临时雨天收伞，资金出现缺口而发生倒闭，雷曼兄弟宣布破产就是最好的例子。在违约发生前，雷曼兄弟的信用评等是2个 A 级，属于投资等级，违约几率算是非常低。最后破产的是雷曼兄弟，而不是美林证券，也不是贝尔斯登。雷曼兄弟破产是政治考量下的结果。今天的教学目标是信用风险评量，本讲次重点包括一、信用评等等级与决定因素；二、信用利差；三、违约几率与违约损失。首先进入第一个重点，信用评等等级与决定因素。投资债券的诸多风险中，利率风险、流动性风险、债券承销商和发行者应该都有能力衡量，但信用风险因为决定因素太多，也过于错综复杂，量的因素跟值的因素都要考量，很难纯粹用计量模型来预测。比如像2008年金融海啸，可称得上百年难得一见的事件，几乎所有的信评机构都没有起预警作用。随着疫情后货币宽松政策，各国公司在发行跟流通量剧增，信评机构所扮演的角色越来越重，只是机构法人或金融机构在使用信评信评机构评等的时候，以融入自身的专业看法跟判断为佳，以免陷入风险。首先我们来介绍信用评等的等级。目前国际间比较出名的信用评等机构大概有三家，而国内较受信任的只有中华信评公司一家。首先来介绍国外信用评等公司。第一个是标准普尔公司，简称 S&P。 S&P 评等的次序一等级由高到低依次为3个 A 2个 A 1个 A 3个 B 2个 B 1个 B 3个 C 2个 C 1个 C 然后还 D。 最后在1974年，标准普尔又率先在2个 A 到2个 C 各级间再加上加跟减的符号来细分，以显示主要评级内的相对高低，而对短期债券也用不同的分类方式评等。其信用评等的分级表如课本表12之1所示。好，各位可以首先可以看到左边的栏位，好，那信用评等在3个 A 到3个 B 减的长期债券是属于投资级的债券，其中3个 A 到2个 A 减属于高级，然后 A 加到3个 B 减属于中级等级。至于右边栏位的评级是属于垃圾债券，其中长期债券评等为2个 B 加到 B 减属于投机级的债券，3个 C 加到 D 评级的风险很高。各等级的意涵还有解释，请同学可以参考课本的表12之2。那我们举两个例子来说明。等级是3个 A 的含义是信誉极好，几乎没有风险。
他表示呢，企业的信用程度高，资金实力雄厚，资产的质量也优良，各项指标都先进，经济效益明显，清偿支付能力强，企业陷入财务困境的可能性很小。那其次呢，等级三个 B 含义是信誉一般，基本具备支付能力，稍有风险。他表示企业信用程度一般，企业资产跟财务状况也一般，各项经济指标是中等水准，可能受到不确定因素的影响，有一定的风险。接着我们看第二家穆迪投资服务公司，英文是 Moody's。 Moody's 的信用等级分别为三个 A、两个 A、一个 A， 然后 BAA、BAB、CAA、CAC。 好，然后它有别于 S&P， 是它第一个英文字母大是大写，那其余是小写。然后从 AA 到 CAA 各级都可以再加一二三细分，一显示同一等级内的相对高低。第三家是惠誉国际，英文是 Fitch Group。 信用平等的使用有其功能性的定义，投资级的平等，那国际长期平等三个 A 到三个 B 减，短期是 F1 到 F3， 代表信用风险介于相对较低至中等水准。投机级或非投资级平等，国际长期两个 B 加到 D， 短期 B 到 D， 显示信用风险水准较高或已经违约。信用平等是以相对级别的方式表达风险水准的高低，换言之，信用平等为经评定后信用风险排序的结果，而不是针对特定的违约或损失频率来进行预测。不以平等或 NR 是用以表示未经惠誉平等的证券。上述三大信评机构所评定的等级符号虽不同，但还是可以互相对应。这个部分请同学参考课本表十二之三。接着为各位介绍国内平等公司中华信评。中华信用平等公司成立于民国1986年5月，是国内第一家信用平等公司。其在信平等等级代表符号与 S&P 等级平等的符号相同，不同的是，中华信用平等公司于信用等级之前置 TW 两个英文字母。国内的信用平等跟国际平等不同之处，在于国内信用平等仅代表同一国家内所有被平等机构相对于该国，就是台湾内最佳在信机构的信用风险程度相对排名。不同于国际平等，它可以代表跟全球机构的相对排名，所以国际平等它可以在这个不同的国家互相比较，可是我们的国内平等是不能够这样做的。好，所以不宜把国际平等的标准直接来做比较。一般来讲，同一家公司国内平等等级会比国际平等高一点，比如像中华电信标准普尔给的长期平等是两个 A 减，中华信评给国内长短期平等分别是 TW 三个 A， 还有 TW A 一家。中华信用平等公司会以信用观察名单，还有平等展望，表示平等等级可能的变动。当有事件发生，或是其发生指日可待，新增的资讯有必要列入平等考量时，该发行便会列入信用观察名单中。比如诟病事件可能使某一发行被列入信用观察名单。平等展望系指全部的长期债务发行及其变动可能性进行评估。平等展望所关注的期限比信用观察来得长，但其对于信用品质的趋势或风险的解读较不肯定。当信用观察名单及平等展望展示为正向的时候，即表示该平等可能升级；如标示为负向的时候，即表示该平等可能降级。发展中是表示事件还在发展中，状况未明。平等可能升级，也可能降级。而平等展望中标示是稳定的，
则代表平等等级应不至于有所变动。接着我们来说明信评审查程序。按照中华信评公司网站，信评审查流程如下：一、平等的申请，双方签署同意书并用印，约3到5个工作天，中华信用平等公司会指派分析师。二、信评公司不包括资产证券化案件，准备平等资料，受评公司于签约后即可准备初步平等资料，如公开说明书、年报、过去5年财报及最近3季会计师签证的季报表。中华信用平等公司随即会提供与发行公司管理阶层会谈的问卷，受评公司针对问卷提供资料。三、与受评公司管理阶层举行会谈，进行方式由高阶主管简报过去的概况、营运现况、未来变动、企业愿景、管理哲学跟竞争策略等，平等分析小组就相关议题交换意见。四、举行平等委员会决定等级，完成会谈后，平等主办分析师撰写平等报告，平等委员会是以通讯会议举行，以投票多数决方式定出平等等级。五、通知受评公司平等结果，受评公司对平等的结果可用书面通知中华信用平等公司同意公布平等结果，随即安排召开记者会或以平等新闻稿对外发布。六、定期平等监视，平等结果做出之后，中华信用平等公司就要持续予以监视，每年将定期再做审查，就是 review 追踪平等的结果。接着我们来看第二个重点，信用利差。首先说明信用利差的定义，信用利差又称为质量利差，原本是指信用等级不同，其他方面都相同的两种债券收益率之间的差额。但是美国研究机构公布的信用利差通常是指不同债券跟美国同年期国库债券殖利率的差距。公司债券的利差主要用来补偿债券持有者可能遭受的预期违约损失，当信用利差降低的时候，表示债券的信用风险也降低，那它会预期违约的期望损失也会降低，所以债券的价格就会上涨。因此信评单位在值得方面平等，透过信用利差就可以把信用风险予以量化。长期以来，人们对信用风险的关注和研究主要都是在交易对手违约的可能性及违约概率，简称 PD。 而对交易对手一旦违约可能造成的损失程度及违约损失率，简称 LGD 的研究远不及违约概率。然而 LGD 跟 PD 都是反映信用风险程度的基本参数，两者对信用风险管理有相同的重要性，尤其雷曼兄弟事件后对违约损失率更加重视。其实雷曼兄弟违约几率不高，我们刚刚在最开始跟同学讲它是两个 A， 然而一旦违约，因大部分资产是金融性资产，抛售时损失金额是惊人的数字，债券投资者回收不了多少钱。比如雷曼兄弟破产时资产6390亿美金，债务6190亿美元，但有些公司违约几率虽高，但资产拍卖折旧不大，投资者还能回收大部分的钱，风险利差反而会较低。接着我们来说明信用利差期限结构，不同到期日、不同债券等级，他们的信用利差不一样，所以我们把到期期限为 X 轴、信用利差为 Y 轴所画成的关系图，便是信用利差期限结构。比如以下就是课本图12:1，不同平等信用利差期限结构图。首先各位可以看到左图，它是3个 B 到3个 A， 它的信用利差图，
那当然最上面那一条就是三个 B， 好，它的期限结构由这个图告诉我们，信用利差会随着到期期限越长，信用利差就越大。此一结论适用于高信用平等的债券，但对于高风险债券就不一定成立。各位可以看右图，它就呈驼峰状，右图是一个 B， 好，那上面那条线是一个 B 的，下面那个图是两个 B， 它的信用利差期限结构。那为什么会出现驼峰状呢？因为景气不好，企业较有机会损失，加上银行雨天收伞，违约事件较容易发生。长期债券本金比短期债券因为比较晚偿还，相当于给高风险的债券多一些缓冲期，有机会熬到景气好转的时候再偿还本金，所以长期债券的信用风险反而比较低。接着我们来说明信用利差的应用。一，它可以提供债券发行定价的基础。信用利差提供了各级债券合理的殖利率，同等级债券殖利率差异应该不大。那根据呢，这个我们课本图十二之二的资料计算出来，2012年4月到2017年1月，然后呢，五年期债券利差平均是 0.7%。标准差是 0.105%， 显示五年期的利差稳定在 0.7% 左右。好，假设美国五年期国库债券殖利率约 1.9%， 而2017年初利差也大概在 0.7% 左右，所以此时要发行三个 A 公司债合理票面利率大约是 2.6%， 就是 1.9 加 0.7。 二，估计债券价格波动区间，我们观察信用利差的历史资料，可以帮忙预测债券价格波动。按统计学理论，约有 95% 的几率，利率波动在平均数上下两个标准差以内，也就是 0.15% 乘以两倍，就是 0.21%。 因此五年期三个 A 公司债的殖利率约在 2.39% 到 2.81% 间波动。所以我们看，假设以 2.6% 为票面利率，那殖利率介在 2.39 到 2.81， 就是把 2.6 加减 0.21% 而得到的。那在 2.39 到 2.81 间波动，代表公司债的价格大概在 99.03 到 100.98 间波动，也就是三个 A 债券价格会有 95% 的几率一年内会在100元上下 1% 间波动。三，提供利差交易参考。通常利率都有均数回复的特性，也就是说，当这个利率低于长期平均数的时候，利率会比较高的几率上扬。因此，如果某五年期三个 A 债券利差是 0.5%， 将来有机会往 0.7% 接近，也就是信用利差上升的几率比较高。所以我们就买五年期国库债券，放空该五年期三个 A 的债券，将来很有可能获利。但是只要考虑它价格波动小，因为毕竟是三个 A 的，那获利空间应该有限。但是若是发生在高收益债券，获利空间就颇为惊人了。四，反映未来违约损失，同时也反映投资者对景气的预期。违约和景气有高度的相关，景气不好时，高收益债券的信用利差会扩大，银行对债信不良公司会追加担保品，而且雨天收伞，违约几率提高。而景气差，资产拍卖价格也相对不好，违约损失率提高，两者相乘的结果，违约风险就飙高了。接着我们请谢老师为各位同学来介绍下面单元的内容。谢谢林老师。接下来呢，由我为各位同学介绍违约几率与违约损失的议题。不过呢，在讨论违约几率与违约损失之前呢，我们可以先来谈一谈财务困境成本和破产成本。因为呢，财务困境成本和破产成本其实都会影响到违约的几率还有违约损失率。当公司面临财务危机时，可能只是短期资金周转不来，
但是呢，面对资金周转困难，即使公司的资产大于负债，财务困境呢仍然会让违约几率大增。蛙呢，在1977年呢，将财务困境成本区分为直接成本和间接成本。直接成本包含律师、会计师等费用，间接成本主要是由于财务危机被披露所引起的机会损失，如丧失信用优惠、人才流失、融资成本上升、运营效率下降引发的损失。那企业的破产成本主要有两种，第一种是企业宣布破产之后，企业本身和利益相关者要承担一定的管理费用，这其中大部分呢都是用来支付外部专家的劳务费用。但更重要的是第二种是破产造成各类资产的流动性和收益的损失。当公司无力偿还在债债的时候呢，那流动性高的资产都拿去变现了，剩下流动性比较差的固定资产、垃圾债券、非标准化的投资资产等，公司破产时急着出售这些流动性差的资产，那产生的损失非常大，就会使得违约损失远大于预期。好，那谈过了这两个东西之后呢，我们来介绍违约几率与违约损失。违约几率呢，它是指在交易的过程之中，交易对手发生违约的几率，也就是信用事件或违约事件的发生几率，一般是四不履约应付本息的义务，就是违约。若以破产的观点来看，当资产的价值低于负债到期时的价值，就发生了违约。因此，公司的违约几率其实就是计算公司资产低于负债的几率。那 Brashaws 呢，在1973年曾经提出公司股东权益价值，也就是股票总市值，其实呢就是以公司资产为标的物，公司负债的数值为执行价的买权。因此呢，可以利用选择权定价公式反推出公司的违约几率。不过呢，这个部分呢比较深入哦，因此呢，我们在课堂上在本讲中呢，我们只有说明如何利用信评公司提供的资料来计算债券的违约几率。例如，标准普尔在2015年4月底曾经公布违约和转换举证的年报。它是利用1981年到2014年的资料统计出各级债券的累积违约几率，如下表。那首先我们先来看一下这张表，它每一列呢就是不同的信用评等，例如说AAA 然后 AA 这样依序下来。那每一栏呢就是累积的到第一年、第二年一直到第十五年的累积违约几率表。那我们从这个表呢可以发现说，被标准普尔呢评为AAA 债券，它第一年违约的几率几乎是零，那两年内违约的几率呢0.03%，那15年内呢违约的几率呢也只有0.98%。那反观呢 Triple C 级呢，它第一年违约的几率就高达26.38%。好，那除了累积几率的举证之外，信评公司也会公布信用平等转换举证。2014年标准普尔全球公司债信用平等转换举证就如下面这张表。我们从这张表呢可以看出，假如说呢你上一年被标准普尔呢评为 AAA 的债券，那下一年呢就会有 78.95% 的几率呢继续被评为 AAA， 但是呢有 21.05% 的几率呢会被降级到 AA。那 AA 债券呢，在一年之后呢，会有96.31%的几率，隔年还是维持相同的平等。那有2.15%呢，会被降级成Single A 级哦。那另外呢，有1.54%，隔年是没有办法获得平等的。那这个表呢，可以让投资者预测未来几年内可能的平等改变，搭配我们之前所讲过的违约累积几率表，那就可以呢来预测每个年度的那个违约几率。接下来呢，我们来介绍一下违约损失率。它的定义是，当交易对手违约之后，发行公司经由担保品拍卖或是公司的清算程序，依序赔偿顺位，可以算出债券持有者可能回收部分比率的本金，这个叫做回收率。而违约损失率呢，是指
债务人一旦违约，将给债权人造成的损失额度，也就是损失的严重程度。那根据数学定义呢，违约损失率就是等于一减掉回收率。接着我们来介绍一下影响违约损失率的因素。根据 KMV 公司的 Loss Calculation 的模型呢，它估计违约损失率是考虑下面这四个因素。第一个呢是项目因素，这类因素呢跟贷款项目的具体设计是有关的，包括呢清偿的优先性、抵押品等等，以及呢我们可以通过交易方式的设计来降低信用风险。例如说设定抵押品，使得清偿优先性得以提高，发行者一旦破产清算时候呢，就可以获得较高的回收率，进而降低违约损失率。那银行呢也正在通过金融创新发展其他防范或转嫁企业违约后的损失方法，例如说信用衍生性商品等。那第二个因素呢是公司的因素它是指与特定借款企业相关的因素。影响违约损失率的公司因素主要是借款企业的资本结构，该结构反映企业的融资杠杆率及总资产和总负债的比率。在公司的因素中，企业规模的大小对违约损失率的影响是受到关注的问题之一。有人会推测说规模越大的企业可能违约损失率会越小，但是呢很多研究呢也表明企业的规模对违约损失率的影响并不显著。那第三个因素呢是行业的因素，在其他因素相同的状况之下，不同的行业往往有不同的违约损失率。有形资产较少的行业，例如服务业，它的违约损失率呢往往会比有形资产密集的行业，例如说公用事业部门还要高。第四个因素呢是景气循环因素，通常经济萧条时候，那债务的回收率要比经济扩张时的回收率低约三分之一。根据 Moody 公司呢，它在2002年呢，它的违约损失率预测模型的技术文件披露的信息表示，清偿优先性对违约损失率的影响贡献度最高，大概是37%左右。其次是景气循环因素，大概26%左右。再其次是行业的因素，大概占21%。最后呢是企业的资本结构因素，大概占16%。那最后呢我们来介绍一下违约损失率的预测方法，大概就有下列这三种，我们简单叙述。第一种呢是历史资料回归分析法，那这种方法呢是根据违约资产的历史资料，用统计的回归分析和模拟来建立预测的模型，然后呢将各个因素带入模型做预测。那各大信评公司大都有自己的回归模型。那第二个呢是市场资料隐含分析法，它是从市场上的信用违约交换价格反推违约损失率，但是呢这个方法其实它比较复杂，一般的业界就比较少采用。那第三个呢是清收资料贴现法，它是根据预测违约资产在清收过程之中产生的现金流计算它的贴现值而得到的违约损失率。那这个方法呢不需要市场交易的资料，所以比较常被业界给使用。那最后呢我们请林老师为这个讲次做一个总结。好，谢谢谢老师。我们今天跟各位介绍了信用平等的等级、信用利差，还有违约风险、违约损失，这些都有助于投资者要预测公司债它的信用风险。那这些观念同学就要多加的一个复习。今天我们介绍到这边，谢谢各位的收看，下次再会。